哎，看着他，这家伙吃的也太多了。嗯，赶紧让他结账。好好好，好结账结账。爷，结账，结账，就给我吃完再结账，行吗？行。啊？他还要啊？还要？还有吗？坐坐，赶紧再做几个菜，快点儿。您还没吃完呢，我去，快一点，我马上吃完了，快一点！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啊！哎呀，他还要吃啊，还吃啊啊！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。要不咱去找老爷，哎，再多叫些打手，带上家伙，对，走走，去去去，人呐，人呐，砸场子的人呐，人呢在哪儿呢？找不到啊，老爷，小心有马。妈，你个头啊妈！哎，砸场子了！就是他！有什么事吗？哦，没事没事。哦呀呀呀呀呀！大英雄，大英雄啊！来人呐！射雁！啊，是老爷。又有饭吃了！看来没指望了，来呀，捆了！是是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歹让我跟家人告个别再捆啊！时间是留给兜里富裕的人的。像上官公子这样家道中落的，还是争分夺秒准备投胎吧。哎，你，各位各位各位，借一步说话啊，借一步说话啊。公子，彻儿姑娘，我连累你了。不，是我连累你了。要不是我的瑜伽班出了事，你也不会被官府缉拿。都是我惹的祸，却要你去坐牢。我没事的，我这个人吃喝玩乐惯了，轻省的活我不行，重的活我也不行。你要让我去采石场采石头，你要是让我去盖长城，那我宁愿去死我也干不了啊。这坐牢也没什么事儿。挺轻省的，我没事的，真的。你别难过，你越是这样，我越觉得自己像个英雄似的。我真的没事，真的。我好了，你们过来捆我吧。捆了，少爷。哎，你们，少爷，你心里就只有成儿姑娘，就没有我们这些下人了吗？重色轻友，没见过这样的东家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我刚才一忙，竟然给忘了。哎，对了，我想拜托二位一件事，帮我把成儿姑娘送回家。成儿姑娘，你该回家了。回哪儿？回家呀。你看，我都已经坐牢了，你一个人留在这里，没亲没故的。不是浪费你的时间吗？不，我不走。你这句话，
让人听起来很贴心。为一个大男人，没有本事让自己的老婆吃香的喝辣的，已经是罪该万死了，还把自己设在牢里，让老婆独守空房，那是万恶不赦了。对不起，成儿姑娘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没有对我们俩的关系有任何的轻薄，还有暗示，你不用在意啊。老婆，好恶俗的词啊！成儿姑娘，你觉得冤家如何？多么鲜活的口语啊！情人比较好。你呸！都什么时候了，你们俩还在这斗蛐蛐？成儿姑娘，那我走了。勿念勿忘。勿念勿忘，勿念勿忘啊！勿念勿忘，哎，是念呢还是忘呢？谁知道呢？少爷是吓傻了，说什么胡话呢？哎，其实我想的是，那我也想看看，你们能不能把你们的宝贝借给我用一下呢？这个。啊，这是助听器啊，二公主戴上就能听见人家的话语了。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还唱歌呢是吧？来听。二公主，二公主，你听见什么了？啊，有妖怪啊！啊。昆星他们又在搞嘉年华呢。一位公子，一位翩翩的公子。可是个大英雄啊，绝对大英雄，太能吃了。能吃？那不是猪吗？哎，一身的好功夫，把我们都给揍怕呀了。爹，您老人家到底是找打手啊，还是找女婿啊？有这样一位年轻的俊才，既能当打手，又能当女婿，你还不开心呢？啊！有肌肉吗？有。啊！老板呀，您慢用。好好慢用。他不是天上派下来给我的吧？高小姐早。怎么还没走？账没还完。你不会在这儿骗吃骗喝吧？我能吃多少啊？您看这位英雄，
跟你真是天生一对。顾小姐，大英雄，大英雄，顾小姐。缘分啊。啥缘分？缘既虽然，分既但是，因为所以，科学道理。蛮押韵的嘛，我喜欢。我也好喜欢你呀。啊。嘿，观音菩萨 ，I love you。高小姐，这是你的那杯茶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一直都在这里。下去干活去。撤退。来，大英雄，喝了这杯酒，就算是我们有缘分了。二公主，二公主，有些招式我不懂。哎呀，那个叫姿势，瑜伽是用来强身健体的，可不叫招式。哦，那你能不能给我讲解一下？你看这一招，这一招是什么？哎呀，我现在没有这个心情了。那就不打扰了。不过，这是什么姿势啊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？这个是我刚刚想出来的。哇，好棒啊！哎，要不然这样吧，这个姿势呢，就用你的名字来命名，叫蝎子功，你看好不好？好啊。哎呀，我来不及了，不能陪你玩了，我要走了啊！哎，二公主，以后授课的时候千万别忘了介绍蝎子功是我于真真首创出来的，知道啦。这个不是那个上官公子？哎，姑娘，姑娘请留步，你好面熟啊，好像见过。这位公子，我好像也觉得你有点面熟啊。啊，公子，等等！哎，姑娘，公子，公子，成儿姑娘，成儿姑娘，你不用再送我了，没事的，我都安排好了，你放心。啊，管家，在。监牢那边都打点好了没有？全部安排妥当。嗯。张公子来，不要走！哎，你们听。哎，少爷，千万别回头。哎，没事。难得他们重情义送我，我也应该把自己的真心回馈给他们。都是债主啊，快走吧。真不行。那我走了。钱理所应当，就是啊！快走，快走啊！钱不行，什么人呐？自找的。谁呀你？哦，记起来了，你就是传说中的痴情二姐。谁是你二姐呀？我是你七妹的郎君董永啊。就是你。没错，就是我，新好男人无好丈夫董永。哎，二姐，二姐，娘子，娘子，你回来了。你猜我看见谁了？我这忙了半天了，我哪知道你看见谁了？你就不闻不问不好奇吗？哎呀，我这忙着呢。哎，哎，娘子，我问你啊。你跟你二姐感情好不好？这话从何说起呀？哎，我刚才看到二姐了。
我说我刚才看到二姐了，你不上心啊？什么？二姐？人在哪儿呢？在街上。哎，走，我们去找她。哎呀，娘子，你先听我把话说完。啊、二姐好像有难啊。哎，不是，你说二姐有难是吧？对啊。那我们还在这耽误功夫，快去找啊！哎呀，你听我说完。二姐跟本县的上官公子有来往，我看上去好像还有那么一点一点意思。别说他们俩在一起，好像还真的挺般配的。董郎，我告诉你，你别逼我动手啊！我说完你再打我好不好？是这样的，刚才我看到上官公子好像入狱了，而二姐正在送他。入狱了？哎呀，先把二姐找回来再说。真是的，啊不是，哎，你说这二姐找个什么人不好，偏要找个浪荡公子？你生什么气啊？我不是很好吗？哎，我不是说你啊，走吧。哎。这什么歌啊？还挺好听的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回来！老兄，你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这位爷，你真能吃。火龙子，怎么就是你？哎，刚才怎么那么多妖怪？是，好巧啊，你也在这儿。我是有事情才来的，要不不来，我送东西。送东西？哇，龙珠！哎，对，就是这玩意儿。把龙珠还给我，还给我！火龙子，你怎么抢我东西呢？天蓬元帅，我求你把龙珠还给我。我求你了，火龙子，你好歹也是天尊的大徒弟，怎么膝盖变得这么软？啊，起来说话，不要这样！我不起来，你把龙珠还给我，你不还给我，我就不起来。火龙子，其实我心里面很同情你的，可是观音菩萨跟我说，龙珠现在已经不适合你了，不要强求。现在适合的人是他，不是你。他？凭什么是他？我也不明白，菩萨仙、海底针，我哪里知道啊？元帅，我求你把龙珠还给我吧！火龙子，你不要再跪了起来了！不，我一定要跪！喂，你还是不是火龙子？那还有错吗？我当然是火龙子了！我求求你把龙珠还给我！火龙子，你还记得你当年大闹天庭的时候吗？杀得李天王鬼哭狼嚎，而狼神哭爹喊娘，那是何等的威风啊！天底下都知道你是公正的大反派，但我们都挺你呀、啊。佩服你，那个时候你威风凛凛，杀气腾腾，举手投足名家风范，一招一式天下无敌。可是你现在呢？天蓬元帅，我求你了，你给我个机会，我还你一个奇迹。哎，你把龙珠还给我，我就能做回从前的我了。我求求你了，天蓬元帅。火龙子，你不要再这样执迷不悟下去了好吗？你还想着大闹天庭吗？你有小龙女，你们好好过日子，恩恩爱爱，神仙眷侣，生个小宝贝多好啊！你受点委屈，不要再想了。你看看我，我都变成小猪了。我说什么了吗？好你个猪，你把龙珠还给我，还给我！哎，火龙子，我知道你想要它，我真的很同情你，理解你，但是我就不给你。不给，不给，不给，我就不给你，不给你。一千年我等了一千年了，龙珠近在咫尺，我却得不到它。正所谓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。扯淡，这就是有志者事无成。哎，我懂了，你自己想清楚吧。快把老大的穴道解开！笨蛋，他点的是小穴，你们会不会解穴呀？乞丐，让我来！喂，蠢货，会不会解穴啊？想害死我啊？啊！我这不是给你按摩吗？
按摩。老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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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醒醒，老大，老大。哎，这是你的东西吧？接下来你想说什么？哎，这不是你的棋子吗？你在给我下套。这是你的棋子，你就要承认吗？好吧，好吧，是我的，是我的，是我的。哎，喂，我老猪脾气很不好，你还不承认？君子动口不动手啊！我说过我要动手吗？哎，你不要喊，不要喊！哎，你看，你看。你知道这枚棋子有多厉害吗？我头晕，英雄，要不咱们换一个方便说话的地方？哎，这里多方便啊！哎，这么高，好方便，而且隐蔽，没有人听我们说话，没有人会打扰我们。我恐高。哎，骗谁？你是玄灵童，你怎么会恐高？你是阿五姑娘派来的吧？阿五姑娘现在好吗？我很想她。你是不是梅若莹？是你，梅若莹！你别装，我拆穿你，我把你假脸不要动我的脸，担心我给你翻脸。嘿，不信我变个猪给你看。不要怕，我就变回来。玄灵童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喊，你知道吗？你的大师兄就是火龙子，他呢，因为大闹天庭被贬下凡间，所以他一直怀恨在心，想要报复，急切的想要这枚龙珠。这个龙珠我放在你这儿，你要替我看好，千万不能给他。如果落入他的手里，那就大事不妙了。然后呢？菩萨还说你也是罪孽深重，所以让你将功补过。如果你把龙珠看得好，他高兴的话呢，就可以让你重返天庭，你可以去找阿五姑娘了。我还会替你多美言几句，你说好不好？这个故事你是第三个跟我说的人，啊不是猪。嘿，我是天蓬元帅，耶！你别以为你用个知乎者也，你就是高级将领，我不信。哎，五百个 pose 给你看，有个将军度，你就是元帅啊！气死我了！何必呢，猪大哥？叫我元帅。元帅，大点声！元帅，再大点！元帅！嫦娥妹妹，这就是我的嫦娥妹妹。这个人都那么瘦了，还吃减肥药？跳跳糖？这个人在屋里玩极限运动很危险的。还玩登月？嫦娥奔月，这个传说是哪辈子的事情了？嫦娥妹妹。我明白了，一定是观音，观音故意给我看的，让我忘记嫦娥妹妹，让我对嫦娥妹妹死心，怎么可能呢？嫦娥妹妹，我想你，谁的话我也不会信。我自从遇到你之后，我才明白了什么是爱情。哎呀，嫦娥妹妹，我要好好的，我好想你。好想你，好想你。传说中的猪叫原来是这样来的。哎呦，完了，完了，嫦娥也飞上月宫去了，和天蓬的缘分，这可怎么挽回呀？这。哎呀，天蓬啊，也怪不得我了，我这都是为了你好啊，你也想开一点吧。我祝你幸福，祝你花好月圆。好的，你。
真没想到会找到你，娘子，这是我很多女孩子的心事的。女孩子都想找到一个自己的白马王子，可是满世界全是骑着驴的疯子。我不要王子，也不要疯子，只要能过日子就好。娘子，其实曾经有一段真挚的爱情摆在我的面前，可是我没有好好的珍惜他。说，是谁？在哪儿？娘子，怎么了？灭了他！啊！娘子，你生气的样子好漂亮啊，我好喜欢。我喜欢个屁，我还是喜欢我的缠绕妹妹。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你怎么不干活啊？你干什么呢？娘子，今天好漂亮啊！我看，大小姐，这姑爷，你，那叫我啊？哎，小弟弟，洗汤，我给你洗汤吃。洗，大姑爷，你可以走了。以后他的活你来干。啊。我呀，多谢大姑爷，不是多谢大小姐，我不是不是你，还不快走！哎哎哎，不是你，哎哎，你等会儿，哎哎哎哎，等会儿，你要干嘛？江湖险恶，拿着防身。多谢。慢走，慢点啊！我警告你啊，我已经绕第三圈了，啊！行，就这么多吧。你想回去的话，我不拦你啊，你自己回去，滚！行。哟，嘿，哎呀！好好好好，你别转了，别转了啊！你想让我听你的，行，你回到我手心里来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到这儿来。看看看看，哎，演戏呀！你调皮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不错。可是我非常不喜欢你调皮。哎呦哎呦，这人是不是有病？滚了，我不知道。大闹天宫，元始天尊，太上老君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后现代主义的行为表演艺术。在这讲故事，你害得我卖身打工，你害得我晕头转向，你还起来，你还起来，你起来，我真打死你！记忆，请吃鸡。喂，站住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给我！干嘛？龙珠！什么玩意儿？龙珠不在我这儿，没有。
臭小子，还说没有？拿来！加油，加油！再来，再来！退，退！再来！哎，如此滔天大祸，就连老夫也容你不得。师父饶命！师父，你不要再求我了。怎么没有了？这里信号好差。还是没有信号。这里的信号太差了。等等等等等一下，我是雪灵童，你是大师兄啊。师兄，师兄，你没事吧？哇，这什么地方？师兄，师兄，你在哪里呀？哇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师兄，你究竟在我哪里呀？我不知道啊，好多水啊，而且好臭啊！啊，你跑到我的肚子里面做贼！做贼？哼，龙珠本来就是我的。哼，喂，有没有地方可以洗澡啊？好臭啊！你出来呀，你快点出来呀！你出来呀，你出来吧！师兄啊，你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，出来呀！天哪！你快出来啊，让我怎么见人呢？走。
小哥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拉肚子你不来了？出来啊！是啊，有了吗？嘿，有你个头啊！你才有了呢！真没想到，这男人也可以下崽啊！哎，你说，真所谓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。你也想下崽？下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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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
宝贝儿，宝贝儿，你在哪儿啊？宝贝儿，宝贝儿。在这儿啊，过来，过来呀！喂，你别怕呀，我是你的主人，来来来。还反了你吗？嗯，我是你的主人，你知道吗？师兄，师兄，麻烦你换个地方行吗？你现在有灼热的感觉吗？没有啊，拔凉拔凉的，我连死的心都有了。哎呦，不可能啊！龙珠在他的身体里，居然不会伤他。石立啊，跟你商量个事儿。别，师兄，你太客气了，有话好说啊，出来说啊，出来说，出来说，出去。哼，这段时间我都会待在这里了。师兄啊，你看，这个地方根本就不适合人居住嘛，是吧？嗯，通风又不好，采光又差，而且说不准哪一天我一旦不小心吃坏了东西，你出来的造型多恶心呢，是不是？没事没事，我现在法力也没了，龙珠也不听我，我出来也没意思呀。等我的法力恢复了，我再出来吧。师兄，当寄生虫是不会增加法力的，出来吧。哎，师弟啊，我现在是天庭的眼中之钉啊，颠沛流离一千年，你知道吗？我从来都没有待在过这样的地方，嘿，太有意思了。不过说呢，虽然这个条件是差了点，不太适合人类居住，但是从安全以及养生学上来说呀，我也就不挑剔了啊。师兄，你先出来，我跟你一起反上天庭。反上天庭？正是。师兄这一千年来，不就是为了苦苦寻找龙珠，恢复功力，反上天庭吗？重返天庭是我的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些事情，你还是不要参与为好。我不想让你受了牵连。哎，师兄，妈！哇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么小？哎，师弟啊，你的脑子还蛮新的嘛。师兄啊，师弟，我平常不怎么用脑子的。哦，那就对了。不过师弟啊，有些事情我不想让你了解的太多。所以呢，哎呀，你还是应该把他们全部都忘了，重新开始。你就叫景轩，一个市井小混混，安安静静的过你的生活，怎么样？
师弟，景轩，难道晕过去了？龙珠，宝贝儿，宝贝儿。鱼洗干净，要不然不卫生的，而且口感也不好，听到没有？谁？See you.